科普如何锻炼 PC 机提高性能力，不看永远不知道。有一种肌肉群，男人锻炼可以有助丁丁勃起和持久，女人锻炼有助于阴道润滑和高潮。这群肌肉持者甚少，但不代表它不重要。如果想要丁丁部位越来越美，就靠练它。 PC 肌PC 肌在哪里？很多人以为男性女性 PC 肌位置不一样，其实位置差不多。 PC 肌又叫池尾肌，在阴囊与肛门之间，与前列腺很接近，是控制排尿、射精和勃起的肌肉群之一。当 PC 肌活动时，它可以控制男性的勃起活动。拥有强壮的 PC 肌，会得到更强有力和稳定的勃起。女性锻炼可让私处更弹滑紧致。更简单的判断方法，撒尿的时候，突然把它截住，感觉那块在使劲儿的肌肉就是。PC 肌训练不等于提肛训练。很多人听过提肛训练，提肛训练的确和锻炼 PC 肌比较像，但 PC 肌更靠近前面，提肛相对靠后，还是有一定的差别的。提肛应该也有效果，但没有直接锻炼 PC 肌效果好。如何锻炼？初级阶段，收缩 PC 肌24，每次收缩时保持1到2秒，然后放松肌肉。每天进行3次，每周进行3到4天。练习时保持正常呼吸即可，不需要屏气。在每一组收缩锻炼中增加10下慢速收缩。用5秒时间，慢慢的对 PC 肌进行收缩，直至不能继续收缩为止。现在保持该紧张状态5秒以上，如果可能的话，也利用5秒的时间逐渐的放松肌肉。中级阶段，
坚持初级训练两周后可以进行中级训练，只不过在初级训练的基础上增加收缩时间和收缩次数。尝试把收缩时间变为5至7秒，每次收缩50下，同样是每天3组，你会发现这群肌肉已经被你控制。每天锻炼结束时，收缩 PC 肌并保持30秒，这个过程中保持缓和的呼吸，放松，如此反复20次。男性还可以在勃起状态下进行 PC 肌锻炼。抵抗力训练一，把一条小毛巾放在你勃起的丁丁上，然后通过收缩 PC 肌举起毛巾。坚持2至5秒，再放松，重复30次。抵抗力训练二，把你的手放在勃起丁丁上方 2.5 厘米到5厘米的地方，收缩 PC 肌，让丁丁勃起到你的手掌位置。坚持2至5秒，再放松，重复30次。Tips， 锻炼 PC 肌不应过度，过度的刺激会造成肌肉疲劳，另外不建议在排尿中强行憋尿，这样有可能造成尿道感染。此外，锻炼 PC 肌还可以和你的伴侣一起，在啪啪啪时锻炼 PC 肌能更有效和有趣。丁丁勃起后进行抽插，双方可以轮流进行 PC 肌锻炼，他进行收缩，然后他再进行收缩，越练越有情趣。有一种肌肉群，男人锻炼可以有助丁丁勃起和持久，女人锻炼有助于阴道润滑和高潮。这群肌肉知者甚少，但不代表它不重要。如果想要丁丁部位越来越美，就靠练它 PC 肌。PC 肌在哪里？很多人以为男性女性 PC 肌位置不一样，其实位置差不多。 PC 肌又叫耻尾肌，在阴囊与肛门之间，与前列腺很接近，是控制排尿、射精和勃起的肌肉群之一。当 PC 肌活动时，它可以控制男性的勃起活动。拥有强壮的 PC 肌，会得到更强有力和稳定的勃起。女性锻炼可让私处更弹滑紧致。更简单的判断方法，撒尿的时候，突然把它截住，感觉那块在使劲的肌肉就是。
KC 肌训练不等于提肛训练。很多人听过提肛训练，提肛训练的确和锻炼 PC 肌比较像，但 PC 肌更靠近前面，提肛相对靠后，还是有一定的差别的。提肛应该也有效果，但没有直接锻炼 PC 肌效果好。如何锻炼？初级阶段，收缩 PC 肌24，每次收缩时保持1到2秒，然后放松肌肉。每天进行3次，每周进行3到4天。练习时保持正常呼吸即可，不需要屏气。在每一组收缩锻炼中增加10下慢速收缩。用5秒时间，慢慢的对 PC 肌进行收缩，直至不能继续收缩为止。现在，保持该紧张状态5秒以上，如果可能的话，也利用5秒的时间逐渐的放松肌肉。中级阶段，坚持初级训练2周后可以进行中级训练，只不过在初级训练的基础上增加收缩时间和收缩次数。尝试把收缩时间变为5至7秒，每次收缩50下，同样是每天3组，你会发现这群肌肉已经被你控制。每天锻炼结束时，收缩 PC 肌并保持30秒，这个过程中保持缓和的呼吸，放松，如此反复24次。男性还可以在勃起状态下进行 PC 肌锻炼。抵抗力训练一，把一条小毛巾放在你勃起的丁丁上，然后通过收缩 PC 肌举起毛巾。坚持2至5秒，再放松，重复30次。抵抗力训练2，把你的手放在勃起丁丁上方2.5厘米到5厘米的地方，收缩 PC 肌，让丁丁勃起到你的手掌位置。坚持2至5秒，再放松，重复30次。
tips。锻炼 PC 肌不应过度，过度的刺激会造成肌肉疲劳。另外不建议在排尿中强行憋尿，这样有可能造成尿道感染。此外，锻炼 PC 肌还可以和你的伴侣一起。在啪啪啪时锻炼 PC 肌能更有效和有趣。丁丁勃起后进行抽插，双方可以轮流进行 PC 肌锻炼，他进行收缩，然后他再进行收缩，越练越有情趣。